这一次我们做把一个音频做成像收音机那样的效果，放进虚幻引擎里面。我们需要 GoWave 软件，打开 GoWave 软件，点击这里，找到设备，确定选好是这个立体声混音，平均确定，然后我们可以开始先录一个从网上找到一个 Radio Sound Effect 的前缀，作为这个收音机那个内容的前开端。我选择这个，用这个试一下。从这里开始可以录音，点击这红按钮。到这就可以了。停止之后就得到这个音频，可以把它剪切一下，替换掉，变小声一点。然后我们把一段句子放进这个 GoWave 里面。这是原来声音。You've got to be kidding! 点击这个里，选择高通。You've got to be kidding! 就听了起来像收音机那样效果。复制一下。可以粘贴或者是混音。You've got to be kidding! 刚刚好。选择全部，点击文件，选定部分另成为这个 WAV 格式。我随便打个名字，找到这个 Ethernet 在这里，就可以拖进去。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是这个 WAV 格式，这个虚幻引擎才能识别。然后这个收音机的效果就这么做成了。